各位你好，我系心斋，一念不生，万缘放下，想谷赋诗，蟹百件论吃螃蟹嘅艺术，我只服《红楼梦》，岁月忽往来，又到寒露节，每每到咗寒露节，亦正系迎来秋高气爽嘅好日子，虽然冇小長假可以登高遠眺，但係呢個時節嘅螃蟹卻高厚又肥，比中秋節嚟得更為肥美而無不及。論起食螃蟹，又被譽為一部美食大觀嘅《紅樓夢》，自然當仁不讓。《紅樓夢》裏面多個片段都寫咗食蟹嘅場景。其中第38回，林萧湘挥夺菊花诗，涉行舞凤凰螃蟹泳，更系描绘出人间百态，食出一种艺术境界嚟。螃蟹之鲜，当属清蒸，但系螃蟹稍为冻一咗就会好腥，最好就系即食即攞，擂姜煎醋。可谓上人之味。王熙凤喺安排蟹宴嘅时候，都对下人吩咐螃蟹唔可以多拿来，仍够放喺蒸笼里边拿10个嚟食咗再攞。酒味的腥还用谷，盛防即冷定须姜，涉宝钗螃蟹泳。螃蟹性寒凉，吃食。當配薑同埋煮滾嘅黃酒，以温熱相調。食螃蟹分文武，所謂武吃就係吃嘅快意，文吃就係吃嘅工具。難怪薛姨媽講我幾搣開着吃香甜，唔使人哋幫我整。但係到咗鳳姐手上嘅錘、墩、金、錯、羹。叉、刮、針，一件件小工具，用得行如流水。唔是麻利敲剥好嘅蟹黄、蟹肉，只系头一番送俾老太太，再次系送俾宝玉。呢啲小巧玲珑、光泽精致嘅银质餐具。苏护航称之为蟹百件，分别为腰、圆、锤、小方桌、舌子、长柄斧、条羹、长柄叉、刮片同埋针。被记载明代最初发明食蟹餐具嘅人叫做曹叔，为咗减少麻烦，佢就创造咗锤、刀、钳。三件工具嚟对付蟹嘅硬壳，后嚟逐渐发展到八件，鼎盛时期竟然多达64件。喺材料上，金虽然贵重，却质软，铜质容易污染食品，因此考究人家嘅蟹八件多由白银打造而成，煎、烤、劈、叉。剪、夾、撇、剩，再淋上一啲嘅姜醋，一件螃蟹食得乾乾淨淨，芙蓉風雅。螃蟹係食粥嘅，但係儘管用咗嗰蟹嘅八件，亦不至於吃相狼狽，手上免不了仲要沾染咗啲腥氣。心思伶俐嘅鳳姐當然早就諗到呢一點，提前就叫人預備下咗用菊花、葉兒同埋桂花、蕊子分嘅綠豆面子。呢、這個花香清逸嘅綠豆面，即為古代嘅醋豆嘅一種，用以可以使肌膚光潔如玉，身體。润泽芳香，醋豆中最主要嘅成分就系芫豆粉，富含
做国金去窝力强又细滑养肤，此风始于魏晋南北朝嘅上流社会。齐文要术杂说中记载，旧诗觅药以灰，汁洗色黄而汁翠，若搞倒为汁，可洁白油润，胜造鸽鸾耳。丝绸之路开辟之后，产自南亚西域嘅檀香、龙脑乳香、鸡舌香等珍贵香料，被制香酱、研制粉末同豆面混合，制成咗洁净彻底、肌肤留香嘅醋豆。一时间，贵族洗手、净面、沐发、肉身皆用之以为美。醋豆嘅风行喺唐代达到鼎盛，到宋代则已非常普及。唐名医孙思邈喺《千金方》中记载，面之手机依香醋豆，时人贵姓皆是所要。其中一款御用配方，则用咗丁香、沉香、青木香、麝香等珍贵香料，再辅以桃花、逐水花、旋浮花等十余种香花一起研磨，最后加入珍珠粉、玉屑后同豆粉混合，可谓真正嘅一方千金。食而不泳，仅能算是饕餮之客。姊妹饮酒食蟹宴散后，先至迎来当日主题。蔡司更有黛玉伴衣郎前，赢得此回诗灰。含着蒸笼，恬以姜醋，坐以黄酒，食配百件，正用锐面，咏会仲谷。看嚟古代人举办一场蟹宴，真系一场风雅之事。《红楼梦》里边螃蟹宴嘅价格究竟有几多？真系要22两银子嘛？《红楼梦》里边第36回，史湘云施舍做东，喺薛宝钗帮助之下，请大家食咗一道螃蟹宴。呢道螃蟹宴花咗几多钱？书里边藉住刘姥姥之口讲出嚟。刘姥姥讲呢个螃蟹今年就值5分1斤，10斤5钱。5525355，再搭上酒菜，一共有20多两银子。我哋陀佛，呢一顿嘅钱够我哋庄家人过一年。多谢大家收听，我系心斋，随遇而安，随缘自在。大家喜欢嘅话，请记得点赞、分享同埋订阅全部，拜拜。